这边。哎呦，哦，哎呦，毛大哥，霸王龙会一直追吗？不知道啊。哦，我看咱们还是跑远一点吧。我实在跑不动了。好吧，你先在这儿休息一下，我四周看一看。啊，好安静啊！欧大哥，是你吗？咖喱，不要怕，我来了！哎呦！毛大哥，快来呀！糟了！欺负女孩子算什么？有胆量就跟我超威蓝猫较量！毛大哥，快这边，这儿有个神兽！咖喱，快走！哎呦，哎呦！还好霸王龙没追过来。那咱们先找找看，还有没有别的出口。嘘。咖喱，快看！他怎么不吃咱们呢？难道？原来是这样啊！那咱们就拿它当护身符好了。
哈哈哈！走。再来。哎呦！哎呀，快跑！哎呀！别急，我来吸引大龙的注意力，你去抓小龙。好，没路了。过来呀，霸王龙，你过来。在这边呢，这边，对，过来吧，你过来。哎呀，哎呦！嗨，小家伙，快过来，乖。霸王龙，我在这儿呢，看见了吗？对，你过来呀！哎呀！咖喱，你抓到了没有啊？看，我抓到了！快过来吧！来了！我快跑不动了。有了！快走！哎。